你师父林汉开车意外坠江了，那还有三十万。都是勇敢的。叫林浩的刑警特别优秀啊，还号称是他们局里的王牌呢。你破旧的玩偶，你的面具，你的自我。哎，林警官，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，个垃圾，当个警察就不知道怎么说要封好你的手，办案照办。你是老板看黑警吗？为何孤独不可光荣，人只有不完美值得歌颂。欠你的谁说我会还给你，满身的不算英雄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骑马黑马，这蓝绿的披风，战马刹那你最卑微的梦，只那黑夜中死者正在严重的冠状动脉血管硬化，各位请继续待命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有一天我有啥事儿了，这儿子交给你了。如果真有这么一天，我那些没查完的案子，你能不能接着查一下？查，必须查。他们说，审听核对。你的框就像擦掉了，你是在警局长大的，当年那件事。我也有所耳闻，但我觉得他是个好警察。您的耳朵有点问题吧？好警察，别逗了。你的父亲林海是一位优秀的警察，他作为你的灯塔，当之无愧。算英雄。